365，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。祝福你，也祝福你的全家，都每一天活在上帝的爱和恩典里面。人的一生啊，永远有高山有低谷，但是即使在最深的低谷里面，你仍然可以经历到主的恩典够用，而且常常是在低谷里面，你更深的感受到上帝的恩典够用。如果在一个平步青云的过程里面，好像难免会觉得有神没有神好像差不多吧，因为就很顺啊。但是谢谢主，挫折反而有的时候让我们更深的认识神，更多的经历神。雅各的一生充满着高山低谷，可他最后讲到的一段话我觉得真好。圣经上说，他给他的孩子们一一的祝福，一个一个，然后把一些事情交代给他们。然后呢，他说雅各嘱咐众子以毕，说完了这些话，他就把脚收到床上，但本来是最后了嘛，用最后一点力气坐起来，然后讲完了躺下去，然后圣经说他就气绝而亡。你知道，就是说他真的就是到最后一分钟，他做完了神托付给他的事情。他的一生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那个角色就是这些孩子们的爸爸，他是一个父亲的角色。然后我父亲在晚年的时候常常喜欢讲一句话，说老来唯有爱难捐。年纪大了，年轻的时候什么东西都想抓在手上，但是到了老了以后，就慢慢发现有一些东西不重要了，没关系了，无所谓吧。但是最难捐，那个捐是丢弃的意思。老来唯有爱，对所爱的人，特别是谁，家人啊，那些家人是你放不下的。然后他可以为他的家人一个一个一个祝福，照着神感动他的，把他们未来必须一定会遇到的事让他们知道，让他们有一个心理的准备，去预备走他们前面的道路。都交代完了，上床躺下来安息了。我觉得生命里面哈，我常常在追思礼拜讲说，我觉得一个很大的福气是什么，就是当你站在生命在地上的这个终站的时候，面对死亡这个人生哈今生的一个终站的时候，你回头看，对于过去走过的路没有遗憾，该做的都做了，该说的都说了，我想要的得到了，一个无憾的人生，真的很大的恩典。我想雅各就是这样，你看他到了晚年，他其实很多他所想要的，他很努力抓的，到最后都失去，但是靠着神的恩典，竟然他那个最想要见到的儿子约瑟见到了，而且恩上加恩，不但见到了约瑟，还见到了约瑟的儿子，见到了孙子，他心满意足。然后12个孩子都在他的身边，围绕在他的身边，然后他把每一个人该交代的事情，该提醒的事情，通通都讲清楚，然后毫无遗憾的躺下来安息去见主。这真的是一个恩典的人生。人生有高山有低谷，有顺境有逆境，有很成功的时候，也有很失败很倒霉的时候，有在外面流亡的时候，但是走到了终站，心中无憾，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恩典。祝福你，我们每一天的生活不需要等到走到生命的终站，每一天晚上上床睡觉的时候，可以对这一天无憾。上帝赐福你。向你歌唱，天上万象，地上万有，享受你全能护佑。
尊荣你智慧和能力，赏赐万物生命气息，向至高神歌颂赞美，他配得荣耀尊贵。患难之中大声呼求，他怜悯听我祷告，我心感恩，我灵赞美，向至高神欢呼赞美。在我一生旅途之中，我高声向你歌颂，永不疲倦，永不改变，感恩颂赞在心间。哦，我要在主里欢喜，尽我全心，尽我全力，向至高神歌颂赞美，他配得荣耀尊贵。心我灵，向至高神歌颂赞美。